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生活小酱汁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酱汁。今天为大家讲述的是面相俗语解读：天仓陷，祖业破败；地角尖，资产灰飞。面相独立于干支预测学和中医学之外，集合了中医与易经学术，以中医五脏对应五官、面部经络与五行，运用易经五行万物类象法则，区分五官以类象社会事务。面相能够准确定义人的事业、婚姻、健康，定人的命理层次，但对于生活中的小事则无法测出，唯有用梅花易数或者奇门遁甲更佳。我们认识身边的人，了解他们的命运变化，有利于我们更好地与人相处，珍惜善良义气的朋友，远离奸佞残忍的小人，趋吉避凶，远害避祸，做到君子以达。小编今天对14个面相俗语进行详细注解，与大家共同分享，互相学习。一、天仓陷，祖业破败。小编解释，天仓这里指额头，额头又名天庭，额头塌陷尖小，这是祖业飘零难存；额头尖窄，面相多贪，而贪者必贫，贪婪的人即使线下富有，终究也会败落。因为贪者必急功近利，追求当下的财富，追求当下享受是动物性，延迟满足是人独特的才能。人如果可以放弃贪婪之心，让自己目光长远多少，收获就大多少。二、地角尖，资产灰飞。小编解释，地角这里指地格，地格包括腮骨与下巴，腮骨尖薄，两腮无肉，其人少信用，用心，朝三暮四，忠诚度不足，这样的心性必然导致破产，万贯家财化为尘。三、面上阔下尖是反形，初年劳碌。小编解释，额头扩大，腮骨尖薄，下巴尖尖，俗称倒三角脸型，这是思考大于行动的面相，且韧性不足，属于可以同享福不能共患难的人，有难则退缩，所以早年或者创业艰辛，中年有所成就，但是由于腮骨与下颌尖薄，六亲无缘，晚年依然孤独。四、身上短下长为逆局，一事迁移。小编解释，上身代表眼界方向与责任心，下身代表思考与行动。上身短者必然目光短浅，把握不准人生的方向，经商误判行情，试图站错队伍，缺少契约精神，忠诚度不足。而下身长则善于思考与行动，所以多做少成，一世飘蓬，三番四复，行业不定。五、面貌昏昏若尘垢，气色暗暗比污泥。小编解释，面貌昏昏若尘垢，这是面如蒙尘、肝胆病的特征，胆气不能生阳。肝胆疾病的病人脸就像洗不干净一样，没有油光，就像似有尘土一样，面色晦暗，发灰发土的颜色，这是创业失败破产的面相。六、谨造禄而除无粮米，精神锲而舍没糖吃。小编解释，谨造这里指鼻孔，鼻梁低矮，一事无成，鼻子漏孔，平时能看见鼻孔外露，鼻翼尖薄，这是没有积蓄的命，入不敷出，但经生阳不足而行为胆怯，做事没有主意，决断力不够，家无革素之良。七、耳反无伦息，田园迈进。小编解释，肾开窍于耳，肾主记忆，意主积蓄，耳朵薄小透光，这是先天智慧不足之象，即使有祖产也是虚花，没有智慧头脑去开发与继承，坐吃山空，立地吃线，家产逐渐败空。八、头短顶门宽，做事有点憨。小编解释，脸型偏扁，与长脸相反，额头横宽，但是上下低窄，这样的面相人做事比较固执，一意孤行，很多事情不会变通。九、前额当中有痕迹，苦思总是缠你身。小编解释，如果印堂有中间有明显的纵纹、竖纹，两条或者一条纵纹，而且比较深刻，这是做事执着，做人刚直，开弓没有回头箭的人，一件事情在心里反复思考无数遍，终不得解。十、面如枯骨，扁鹊难医。小编解释，面色死灰，灰中带苍白，面无华色，犹如在野外看到几十年的枯骨一样，
这是后天脾胃之气败绝、肾气大亏之象。一旦遇到这样的面相，就是扁鹊在世也无法医治了。11. 越喝脸越青，为人心肠狠。小编解释，与朋友聚会饮酒，如果某人喝酒的时候喝得越多，脸色越青涩的，这是肝气过盛且肝脏已经病重的人。相反，喝酒脸色偏红的，这是肝胆正常健康的人。一旦喝酒脸色偏青，这是做事残忍、做人缺少仁义之心、破坏力大的人，与人交往翻脸无情，对朋友会痛下杀手的人，敬而远之为上。12. 青脸人，三眼狗，无事把人咬一口。小编解释，易经五行以木为仁爱，木的颜色为苍青，木在天为风，在人则为肝胆。俗话说，肝胆相照，肝胆先天健康的人做事仁爱而义气，相反，肝胆先天欠佳的人一定做人决绝而狠毒。生活当中有的人脸色长期泛青，这是先天肝气偏盛而病的人，这是为人狠毒、忘恩负义的人。长了一双母狗眼，眼睛上端呈三角形，眼尾向下耸拉，这样的眼睛面相其心不善，见不得别人好，专门阴谋诡计整人。13. 面黄灾祸到，脸色黄病可囊。小编解释，面色青黄色，肝胆病破坏力大，为人不仁，这是官司或者伤人的预兆，必然有灾祸来临。脸色蜡黄的，这是后天脾胃病，脾胃病会导致肾气亏虚，肾亏则无力恢复健康，这是标准的病秧子，难以医好。14. 尖嘴猴脸，诡计多端。小编解释，脸型前绰而尖尖的，这是专门挑拨是非的人，其心不善，见不得别人好，为人刻薄寡恩。猴腮的人两腮无肉，腮骨有如刀削般直下，这是做事没有诚信，做人没有包容的人，善于阴谋诡计。以上就是小编对于这些俗语的见解，如果你有什么不同意见或者有疑问，可以在评论处指出，我们一起探讨学习。面相俗语解读：下唇过上平苦，上唇盖下伶仃。面相独立于干支预测学和中医学之外，集合了中医与易经学术，以中医五脏对应五官、面部、经络与五行，运用易经五行万物类象法则，区分五官以类象社会事物。面相能够准确定义人的事业、婚姻、健康，定人的命理层次，但对于生活中的小事则无法测出，唯有用梅花易数或者奇门遁甲更佳。看相有助于我们认识身边的人，了解他们的命运变化，有利于我们更好地与人相处。珍惜善良义气的朋友，远离奸佞残忍的小人，趋吉避凶，远害避祸，做到君子一达。小编今天对18个面相俗语进行了详细注解，与大家共同分享，相互学习。1. 好头不如好面，好面不如好身。小编解释，脑袋的形状符合面相规矩，但也不如面相五官配置得体。五官配置得体，不如身子与脑袋相称，失比例的身子大头小，即使五官生得好，命格也不会高。头补各部生的规矩，但面相五官失衡，其人也难以显达。2. 先要三庭相称，五官六腑相成。小编解释，三庭即天庭额头与发际、眼睛，中庭即鼻子与颧骨，下庭即腮骨与下颌。天庭要平满如利臂，中庭宜鼻直立起，颧圆为护鼻子，下庭摇腮圆，下颌有力。五官者，眼睛、耳朵、鼻子、眉毛、口，额头两旁、两颧骨、两腮称作六腑。摇五官匀称，六腑停当，此为基本命格。3. 眉秀眼长富贵，色明应尽功名。小编解释，秀才一对眉，举子一双眼，眉毛清秀，文采学识，善于学习而多谋虑，眼睛细长，明润有神，格局高而多智慧，眼细眉长，功名利禄。4. 口似邯郸不见，切防唇上纵纹。小编解释，嘴唇色润丰满，有如四字，一生财路相随，嘴型前绰而小，有如吹火，嘴角多纹，这是悲苦贫贱之命。5. 法令入可饿死，娇眉必定多针。小编解释，
法令纹及颧骨的延伸代表忠义节烈，法令纹弧度小而入口，这是无恩无义之人，见利忘义之辈，因人品不佳而财运寡。眉毛为兄弟宫，两眉中为印堂，眉清印堂，此为印瑕，为人多不义，而多刚愎自用，故一生作屯毡。6. 养眼蛇精必毒，毫生眉寿元增。小编解释，养眼之人冷漠无情，蛇眼之人阴狠歹毒，这都是不可亲近之人。中年以后眉毛的眉毫长，此为寿眉，其人多寿长。7. 眼下肉枯防紫，头偏脑线伤青。小编解释，眼下及眼袋部位，眼袋面相学称三阴三阳或男女宫，此即为子女宫。如果眼下有罗网纹或者井字纹者，或有赘肉横生者，此为子女偏枯之人。额头为父母之地，额头偏斜，额头低窄塌陷，则刑克父母。8. 山根低陷失慈人，燕额必是富贵人，额头窄小是愚人。小编解释，山根位于两内眼角中间鼻梁部分，鼻梁的起始处。山根为心经区，而心守虎藏，火主父亲，所以山根低陷的面相往往先去父亲。燕额这里指额头有如利臂，额圆而宽展，这样智力高之女必然能够先出人头地。额头窄小的面相善于察言观色，做事机灵，但其本性偏贪，缺乏远见卓识，这是愚人。9. 两耳贴面鱼儿腰，两眉相连仿兄弟，下颌短小晚年孤。小编解释，肾开窍于耳，肾主志，肾为生命之源，主骨生髓冲脑，肾开窍于耳，肾主志，耳朵厚大，这是聪明多智的面相。相反，两耳薄小先天愚钝之人，如耳朵薄小并且招风贴面的，双耳贴头，富贵不愁；贴面则是招风耳，两耳招风则自以为是，自是己能之人，这是愚顽而且难以管束的人，一生平安而已。耳小耳薄贴面的女人难以生养智慧的女儿，这就是无智女人败三代。眉毛为情缘宫，主感情，代表兄弟朋友与异性情爱。眉毛中段或者两个眉毛连接到一起，这是刑克兄弟的面相。下巴颌是耳骨的延伸，耳骨主晚年，下巴宽大者多皎洁，下巴短小者晚年凄凉。10. 印堂白主分财。小编解释，印堂位于两个眉毛中间额头部分，天庭下部，这里是肺区，与人中意有关。印堂如有异色，只要不是正常肤色，皆为异色。印堂主外财，印堂异色主破财，朋友不忠。11. 猴头狗脸，野兽心肝。小编解释，猴头这里指的是尖嘴猴腮，嘴巴尖尖状如吹火，平时嘴唇前绰，说话时嘴型朝前努起，这是两面三刀之人，忘恩负义之人，专门背后挑拨离间，从中得利，属于阴险小人。猴腮指的是没有腮骨的人，也就是锥子脸，民间俗称狐狸精脸的，这是没有信义的人，墙头草随风倒，有用脸朝前，没有脸朝后，人走茶凉之辈。狗脸这里指驴脸，也就是脸型特别长，鼻子也特别长，这是心机多多，专门善于整人的面相。因为这样的面相，人过于算计别人，最终把自己的子女也算计没了。12. 目光如电，贵在眼前。小编解释，目光如电这里指眼神温厚而仁爱，有替民之心，能看恪守人生信条，有契约精神的人，这是一定能够发福发贵的人。13. 写官和尚道士，必定貌骨神清。小编解释，和尚与道士皆为出家之人，家即六道，出家为出离六道这个火宅，相貌清奇，貌骨为慈眉善目，慈眉即眉毛长，眉尾低，眉毫长下垂，此为仁爱眉，但是仁爱眉无儿，神清即眼神偏枯，神枯者六亲无缘。14. 眉粗眼小，福薄，眉小眼大，多贫。小编解释，眉毛粗浓宽大，眼睛小如豆，眼睛为君，眉毛为臣，眉粗压眼，为臣欺君，此为多刚愎之人，目光短浅，一生福薄，子女不济。眉毛惨淡或者半截，这是眉不盖眼，财散人离，多做少成之人，一生命浅多贫。15. 眉高眼深人狠，更兼赤脉贯情。小编解释，
眉骨鼓起突兀，或者眉毛黑浓如炭，这是胆大妄为之人，行事不计后果；而眼窝深陷，眼神不仁，这是心机深而处事阴险之人，心狠手辣。如果再配以赤脉贯瞳，这是黑心歹毒的面相。16. 开眼瞳仁外露，更兼梦果多金。小编解释，眼睛睁开，瞳仁露神，或者眼露似白，这是心气不足，且多梦里惊醒。这样的面相属于做事注意力难集中，盲目做事，从来不考虑将来如何，只是随人合章，主见不足之人，一生败多成少。17. 下唇过上平苦，上唇盖下伶仃。小编解释，嘴大而唇薄，嘴角不严，胃经入上齿中，肺经入下齿中，大肠经入下齿中。如果下唇薄大覆盖上唇，则大肠精气不足而多贫贱；如果是上唇薄大覆盖下唇，这是胃经不足而六亲无缘，故为伶仃。18. 形看脚部阴毒，印堂纹理糟形。小编解释，抬头老婆低头汉，走路低头看脚尖的，这是阴盛阳不足的男人，其心偏阴而不阳光，多算计与心机，多居心叵测之人。印堂为肺经反应区域，印堂纵纹斜纹深刻，或一条或转两条或者多条，这是性格刚暴之人，做事容易冲动而不计后果，如无法令文抑制，则多破坏力，因在官司与破财之事。面相好坏只是给我们提供一个参照，其实人心的祸福都是心的造作，我们周围的人与事都是我们自己内心的画线，有什么心自然会现什么相，正所谓相由心生，这个相就包括我们的外缘，即有心则生相，心外无物，心外无理，物我合一。面相俗语解读，牙尖嘴利一生不济，真的可信吗？面相独立于干支预测学与中医学之外，集合了中医与易经学术，以中医五脏对应五官、面部、经络与五行，运用易经五行万物类象法则，区分五官以类象社会事物。面相能够准确定义人的事业、婚姻、健康，定人的命理层次，但对于生活中的小事则无法测出，唯有用梅花易数或者奇门遁甲更佳。看相有助于我们认识身边的人，了解他们的命数变化，有利于我们更好地与人相处，珍惜善良义气的朋友，远离奸佞残忍的小人，趋吉避凶，远离祸害，做到君子以达。小编今天对15个面相俗语进行详细注解，与大家共同分享，相互学习。1. 笔直硬气，富贵无比。小编解释，笔直就是鼻梁挺拔有力，不贬低，不歪斜，不阴沟，这样的人正直而有志性，能够积极做事。硬气这里指的是不是印堂，而是额头。额头面相学称作天庭，额头平满有势，忌讳尖窄，忌讳发际线过低压眉。天庭宽展平阔之人，做事有思考，有远见，格局高，所以笔直立志，额高有见识，这样的人怎么能不富贵？2. 脸形成正方，聪明有主张。小编解释，方形脸即国字面，国字面能为官，国字面的特征有2。其1，天庭饱满，这是聪明智慧而有眼光。其2，腮骨有力，腮骨大即锥子脸与反骨，腮骨微微凸起，顺滑过渡到下颌，这是做事忠诚度高的人，为人讲信用，所以国字面的人原则性强而有主张。3. 凹眼睛，凸额角，生成不是好家伙。小编解释，眼睛内凹，眉骨凸起，眼睛凹陷之小，容易攀附权贵，眼里没有穷人，最是欺下媚上之人，对有钱有势之人卑躬屈膝，对穷人则出手狠毒。凸额角这里指额头高凸，额头向前凸起的寿星头，女人寿星头最是难办，施恩遭怨，你无论对他付出多少，他都理所应当，他心里永远记得是你的过错，性格多变，出尔反尔，天生难对付的人。4. 牙尖嘴利，一生不济。小编解释，牙齿尖尖而前凸，俗称龅牙的，这样的女人得理不饶人，没有一颗包容的心，而女人的天性就是包容，包容才有天福。苛刻的睚眦必报，必定孤家寡人。嘴利者，嘴唇薄薄而少亲情，做人薄情寡义，无恩无义之人。牙尖者不仁，嘴利者无信，这样的人一辈子不济。5. 鼻子三弯，其人必坚。小编解释，鼻子三弯这里指的是鹰钩鼻子，鹰钩鼻子灼人心，钩鼻旁腮不可交，
鹰钩鼻太能算计人，工于心计而少同情心，做人做事自私自利居多。如配眼恶者，这是标准的阴谋家，专门损人利己，背地里整人，做事有损阴德，专门擅长窝里斗，一切阻挡其利益者一律算计。6. 额他没交，父母早抛。小编解释，额头又称作火星，而火星代表父亲，额头肩窄塌陷，发际低垂压到眉毛，这是天庭低窄。天庭塌陷代表父亲先走，天生的克父面相。眉毛浓黑有如焦炭，而且两眉锁印连接，眉毛属肝气，眉毛代表母亲，眉浓锁印先去母，所以才有额他没交，父母早抛。7. 额上青筋，少年多病。小编解释，少年时期额头青筋暴起，这是肝经的病症。少年时期主要发育长身体，而且肝主发育成长，这个年龄段额头青筋则身体肝阳亢进而多病。8. 唇部包齿，招惹是非。小编解释，唇部包齿这里指牙齿暴突，牙齿前凸而嘴大唇薄，唇部盖齿，这是口无遮拦且做事不计后果，爱冲动攻击力强的人，所以多惹是生非。9. 两腮鼓鼓圆，便宜他爱沾。兔耳猫腮，阴谋鬼怪。小编解释，两腮鼓鼓，这是两腮相脸的两旁鼓起，正三角脸型，腮骨特别发达凸起，民间称脑后见腮或者耳后见腮，这是古代所说的反骨。具有反骨的人恩将仇报，性格蛮横，而且爱占便宜。兔子耳朵指的是耳薄且招风耳，猫腮则是倒三角脸型，俗称狐狸精脸。兔耳之人反复无常，猫腮之人少义，狐狸精脸多见利忘义，两面三刀。10. 宁生穷命，不生穷相。小编解释，宁生穷命指的是出身于贫寒之家不可怕，只要能够立志好学，早晚能够出人头地。而生了穷相则不同，即使出生在富贵之家，一旦生的穷相，额窄鼻低，颧高齿凸，耳小耳尖，两腮无肉，下巴尖尖，这是穷困窘迫的面相，即使偶有发达，也是昙花一现而已。厚道为人，忠诚做事，无论贫富，忠诚正道。11. 耳大朝内，大富大贵，耳小朝外，债上加债。小编解释，耳大这里指的是耳朵厚而大，这样的耳朵面相智力高，肾开窍于耳，肾主智，智力是成事之先，立志为成事之本。朝内耳朵厚大贴头，双耳贴头，富贵不愁，因为耳大贴头的人生性本分，不做越格之事，尽职尽责，故即使不能大富大贵，亦能够安稳一生。耳小者先天或者先天智力有亏，或者做事有欠考虑。耳小又招风者，这是做事无根，而且又不安分做工。耳多论积蓄，耳小耳薄又招风，一辈子债上加债。12. 鹰鼻咬眼不可交，歪颈杀人不用刀。小编解释，鹰鼻这里指的是鹰钩鼻子，鼻梁向外弓起，鼻头尖尖有如鹰嘴一样，向嘴唇方向勾去，必有向外鼓起，这样的面相人阴险算计，钩鼻捉人心，使人心碎，主要是因钩鼻精于算计，且多自私而算计他人。无论亲疏远近，歪脖子，先天肝气盛大，破坏力大，且多不仁，少同情心，对身边的人能够痛下杀手，毫不留情，考虑问题多偏狭，没有正见，内心多歪曲，不明正理。13. 目眉朝天，福禄绵绵，目眼外凸，难活到头。小编解释，眼睛狭长而平，眼神温和，这是多智而富于仁爱之人。凭此一生衣食丰足而多善行，眉形端正，眉尾微微上扬，这是做事充满机智而且原则性强的人。依本分做事，有自控能力，有思考而能自我约束，这样的人焉能不福禄绵绵呢？眼睛明显外凸，向外凸出来，鼓鼓的有如金鱼眼般，这是肝气偏盛的人。易怒多怒，不能控制自己的情绪，多行破坏之事，脾气大而倔强，好斗的公牛没有一张完整的皮，所以这样的人一生多难。14. 男人耳大福满门，女人耳大长寿命。小编解释，耳朵是肾气的外窍，肾藏精，肾主智，元气所藏，耳朵厚大，肾气充，所以多智慧，能记忆，元气足而寿命长，生育能力亦强，自然子孙多多而福气满门。女人为人根，人类生命延续之地，男人主育，女人主孕，而肾主孕育。女人耳朵厚大，先天肾气充足，这是能够多生后代且子女多智的面相。
食物，丑人怪多，矮子心多。小编解释，丑人这里有二，其一，内心丑陋之人，其心狭隘，不能公正看待世事，没有平和心态，多与人斗，为人处事多怪。其二，相貌丑陋，丑女多作怪，也就是相貌丑陋的女人多心思狡诈，心机颇深，凡事绝不甘于人后，她要拥有的绝不比美女少，通过各种手段获得她所要的。尤其对男人情纵有度，一男人生生死死都跟着她。美女多少心机，自然斗不过丑女。矮子头上3把刀，两腮无肉不可交。3尺矮子怀揣刀，民间说个子矮是被心眼拴住了，所以身高不足3尺。矬子老婆身高，所以矮子凡事都要占先，且多心机重重，善于见风使舵，其算计能力不亚于鹰钩鼻，只是钩鼻自私算计为主，矮子心机多多为主。面相好坏只是给我们提供一个参照，其实人的祸福都是心的造作，我们周围的人与事都是我们自己内心的画线，有什么心自然会现什么相。正所谓相由心生，这个相就包括我们的外缘，即有心则生相，心外无物，心外无理，物我为一。面相俗语解读：面细身粗何用？口角下垂无路。面相算命是我们常用的算命方法，通过面相的解析，我们可以对个人的财运、事业、婚姻、健康等方面的运势好坏有一个大体的了解。很多人都觉得看相太过于麻烦，看不懂，不会看。事实并没有那么麻烦。今天小编就通过古人总结的21个面相俗语进行解读，以供大家看相时学习参考。1. 河间少肉稀，家业参夷。小编解释，颌专指地格，包括腮骨与下巴及牙骨。颌间指的是腮骨有如刀削般直下到三角的锥子脸，俗称两腮无肉，民间不可交之人。两腮无肉，大弯腰，下颌尖尖，两腮无，这是没有诚信、没有韧性的人，只能同享福，不能共患难。有难则易治。3姓家奴，有权有钱真夫妻。落难之时他人负，男人则祖业飘零，命不能任财。2. 顶偏斜视，手长摆，唇薄尖竖，口似吹。小编解释，顶偏这里指的是额头尖窄，发际低垂，额头好似1指宽，这是贪婪无度之人。而贪者必贫，目长斜视，居心叵测，心术不正之人，因其心不善，故命必歹。平时坐卧手脚长抖，这是肝阳上亢，不是励志之人，命长不顺，多坎坷，一生多难。嘴大唇薄，好说是非，善恶不分，做人少包容，故平败而流尽不靠。张口端尖，缺盆深陷，这是心气不足，做事没有眼倦之人，急功近利而功败垂成。口似吹火者，牙骨前凸，口型前绰，或平时说话嘴型使劲向前努出，即嘴向前使劲前撅的，这是没有信义之人，必然背信弃义，为主求荣。即使能够显赫一时，但由于其品行不佳，终究败落。3. 眉浓眉淡散，口阔口高低。小编解释，眉浓压目而眼无神者，一生胆小懦弱，不能立事，只能依人作嫁，以随人合章。嘴型大而嘴唇薄薄，这是没有包容与诚信的人，六亲无缘。口细唇薄，嘴型前绰，独坐蓝房，因其过于自我，故一生没有亲缘，孤独终老，贫穷破败。4. 鼻如仰天，前无百贯。小编解释，鼻孔仰露，鼻梁短赤，尖削露骨，鼻孔有如漏斗，这是做事没有主见，做人善恶不分，麻木冲动之人，一生破败交加，家徒四壁之命。5. 仓库缺陷，时不充饥。小编解释，天仓指的是天庭、额头、眼睛、颧骨，地库指的是地格、腮骨、下颌和鼻子。天庭论前程，地格论善恶。两腮尖削无骨，口型前绰，下颌短小，这是做人不善，无有诚信之人，到处没有朋友，无法落脚，焉能不破败呢？6. 眉粗眼小福薄，眉小眼大多贫。小编解释，眉粗压目，眼睛小如豆，这是生来懦弱之人，做事少有主见，做人少担当，一生福薄命浅。眼睛圆大而凸，眉毛淡薄短小，这是胆大妄为之人，做人少义气，做事瑕疵，贪婪好色之人，故一生多卑贱。7. 眉高眼深人狠，更兼赤脉贯情。小编解释，
眉骨高耸，这是大胆而自负之人；眼睛深陷，其人心机深邃；如肩赤脉贯瞳，必然心狠手辣，杀人如麻者。其人少人而不义，利字当头而令致昏。8. 开眼同人神路，更兼梦果多金。小编解释：肝藏魂，肺藏魄，心藏神，脾藏意，肾藏志。眼睛无神，表明心气涣散，气不足，则阳不守阴，神失其手，不多梦；肾气不足，心神则失手。眼露神则肝气虚，肝肾大虚，这是做事无根，不能任事之人，一生多挫折。9. 形看脚步阴毒，堂无纹理造型。小编解释：走路盯着脚面的男人，这是心机颇深之人，善于算计人，其心少人，多偏私邪怨，做事没有恩情。堂这里指天庭，天庭就额头，额头窄小，发际低垂，三才纹又截断或者半截的，这都是行客六亲，孤苦之人，因其性贪，故一生多贫。10. 面细身粗合用，口角下垂无路。小编解释：成功者多头大，失败者皆头小。身子大而头小，一生事事难成，无用之人。嘴角与嘴唇都是脾的外窍，脾土主财路，嘴角下垂多怨毒，其心少善，故一生清源与财展，多败而无路。11. 准头黄色多心，面酸人不入相。小编解释：准头即鼻头，不包括鼻翼与鼻孔。准头为土素，土为田产家财，准头正常肤色，这是天人庆产的预兆。鼻头尖尖，鼻孔严实不漏，鼻孔细小，鼻梁有如刀而露骨，这是尖酸刻薄、少情寡义之人，故不如相。12. 皱眉人不聊生，口句浮声潺潺。小编解释：眉毛浓黑，眉帘交接，筑场难觅，无事眉头紧锁，眉锁印堂，这都是创业艰难的人。口如缩囊，口小前绰，口角周围皱纹缩聚，这都是一生平败交加的人。13. 耳尖实露多青，眉垂多为僧道。小编解释：肾开窍于耳，耳朵是肾的外显，耳朵小，耳朵薄如纸，这都是先天禀气，肾气不足之象。肾气衰而少志，做事没有基础，少计划，所以一生实禄少而贫。眉尾上扬，其人多刚，能自主而多主意；眉尾低垂多善柔，做事少主见，不能自主，故为无用之人。14. 经上包覆或踵溢而兼轻。小编解释：经上这里是针对上句目下而言的，即上眼皮。面相学称作田宅宫，田宅宫主六亲，田宅宫肿大复眼，这是六亲无缘的面相，即行克六亲。15. 缓是性审，斥疾暴虐。小编解释：眼神温和而恬淡者，这是性格温良沉稳的人；而眼睛闪烁，赤脉贯瞳，眼神凛厉者，这是性格暴躁而刚正不阿的人，其人一生多难。16. 猪羊属鹅，贪及妖而多妨害。小编解释：猪眼与猪鼻之人，其性多贪而必贫；羊羊之人多残暴而必多难；鼠眼之人做事狡诈而做事必败；鹅眼之人多愚而少寿。17. 鸡猴蜂菇，迎昏虫而定道平。小编解释：鸡眼者多冷漠而必无六亲助力；猴眼者多皎洁而行事必败；蜂目者多残忍，多行不仁之事；孤眼多顽欲而一生卑下。18. 似龟口者，莫言其父。小编解释：嘴形如乌龟嘴、鲤鱼嘴，面相称腹喘口，即两嘴角向下耸拉，这样的面多抱怨而命不足，一生少资财。19. 赤白者必遭濒死，昏黄者定落凡尘。小编解释：血贯瞳人或者眼睛露出3白或4白，这是肝气盛而所致。先天禀赋肝胆气盛，而后天又无所拘束，必然刀兵而死，横祸临身。因其待人少仁爱而无慈悲之心，眼神昏昏暗淡，因其心无神，必定卑贱贫弱之命。20. 鼻息高山，要白于面。小编解释：鼻梁高耸固然是好鼻相，但需与面庞相配。鼻大面小，宜是孤贫；鼻小面大，宜是钱财终须耗尽。鼻直口方即鼻梁高挺，脸大而国字面，此为鼻与面白，必定人中龙凤。21. 笑小而头低肩举，庸稀性略多孤。小编解释：五官小而巨，头面亦小，
而身子大者有额头尖窄、发髻低垂，这是冥顽不灵、胸无大志之人，一生庸庸碌碌而卑劣平败之人。以上就是小编对这21个面相俗语的解读。如果有不同见解，欢迎大家留言讨论。面相算命只是给我们的运势提供一个参照，不能全信。想要收获真正的好运，最关键的还是个人的努力。今天就讲述到这里，如果喜欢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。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会更加努力做出更多优质视频。祝大家生活美满，家庭幸福，下期再见。